当生态保育成为普世倡议的价值，埔里蝴蝶森林公园的梦想也逐步在台湾之星落实。今天上午在桃米子教堂新故乡建学园区举办宣誓大会，副县长陈振声、立法委员蔡培慧、陈曼丽、林务局副局长杨宏志、县议员廖志成、吴国昌、地方艺文人士及志工等50多人齐聚一堂，为打造埔里成为人与蝶与万物共生共荣的生态城镇而努力。埔里蝴蝶森林公园宣誓活动在桃米子教堂新故乡建学园区举办，在 Butterfly 乐团轻柔的乐音中揭开序幕。副县长陈振声、立委蔡培慧、陈曼丽、林务局副局长杨宏志、议员廖志成、吴国昌、地方艺文人士以及志工等50多人齐聚一堂。会中除了颁发12位获得初级蝴蝶生态解说员证书之外，解说员代表也分享感想心得，并邀集所有参与贵宾签署公约，共同宣誓埔里蝴蝶森林公园爱蝶护蝶宣言。最后一起在山坡草地上帮蝴蝶造窝，亲手种下高士佛泽兰等蜜源食草植物，以行动来支持。陈副县长致辞时表示，近年来随着时代的变化和进步，人类注重生态环境，发展生态永续旅游，在地特色产业与文化逐渐获得重视和发扬。很高兴有这么多有志之士，能够有志一同的为埔里蝴蝶生态环境而努力。透过产官学界的努力，相信一定能让埔里蝴蝶王国的美名再现，重新起航，再创高峰。我们特别要感谢廖家长、董事长钱康利经营这个园区的辛苦以及用心，甚至有计划性的来做一个相当的一个重建的工作。那特别去邀请特有生物中心以及手工所在蝴蝶产业以及相关培训人员的训练做得非常到位，所以目前在蝴蝶的解说方面已经都没问题。那蝴蝶的相关产品，尤其工艺品，也由我们桃米生态村研发了好几样这都是周边产业。那今天正式把这个蝴蝶公园正式来做宣誓等于就是要重新出发，甚至于再起航，也让我们蝴蝶在埔里镇，甚至于在台湾、在世界都能再度名扬世界这是今天活动最主要目的。新故乡基金会董事长廖家展表示，该会自2018年起，在农委会林务局支持下，开启埔里蝴蝶森林公园建构理想，延续多年所累积的能量，未来将继续从栖地营造、解说员培训、蝴蝶生态旅游推广、步道建制、文创产业、艺文展演等面向着手，打造埔里蝴蝶森林公园的目标，让世界从蝴蝶认识台湾。从再现埔里蝴蝶王国要能够落实，我想非常重要就是回到生态的保育。我们准备的做法，第一步当然是要把周遭的森林的这个状况跟蝴蝶相关的这个步道先做一些厘清。那在未来的话，我想非常重要是从基础的解说员的培训，还有社区的参与的这样的一个角度。那如果说有这样的一种新的发展的话，我们未来是希望可以连结国家的资源，不管是林务局、水保局或者是日月潭国家风景区管理处，怎么样去经营埔里的这样周遭的森林，让森林不只是保育，它也可以发挥保育之后的这些成果的这些经济效益。新故乡文教基金会于2010年起，与大埔里地区有志之士共同发起再现埔里蝴蝶王国行动，期待打造埔里成为人与蝶与万物共生共荣的生态城镇。数年的时间，将结合历史脉络与生态保育、文化产业等推广行动，让蝴蝶重新回归到每个埔里人心中，成为引领城镇往前行的美丽印记。